能说说泰奥的故事吗？新观众不太了解。李泰奥就是一个之前在风车我们上上季在迪蒙的王主啦，然后他当初在白眼逆风嘛，他拿城啊，对方移民移光光，我们帮对面的王主守城，所以他没办法下城，他就一直在城堡里。可是他队友都移民跑光了，都跑到别区了，所以他就一个人被关在山区。对，我们当初就是把他关起来，不让他下城，不让他离开城堡。来了，今天抢救太奥大兵，这个太奥大兵现在就被困在这个枫木城里，死守，各位，死守枫木城。太奥还想搬家、啊，今天你是注定要留在我们的诺曼底啊，注定要乖乖留守啦，好好当执行官啊。哇，本来没有一天可以休息，但爷爷他是敌猛，然后后来我们就每天赵三生派人去关照他，温暖他，对，然后他就卖账号了，哦，卖账号卖给我们战猛的，然后他就休息一段时间，说，然后又跟原本那个跟他买账号的那个买家再把账号买回来，然后就正式加入我们战猛，就这样，就这样啊，因为他之前被关嘛，他之前太不爽了，账号卖一卖，去修行出国深造一下，所以他基本上以前是风车的。简单来说，故事就是这样，就是被盟友放生，然后被我们招降的故事。我们派僧侣去招降他，就招降了，轻松招降，然后现在就变成我们的王主。那这个王主呢，已经摸到了现在的逝去的奇岩城，这也算是一个蛮讽刺的事情。逝去的奇岩城就是这个当初被我们关在山区的这个对方不要的王主哦，被他摸走，大概是这样。虽然他有时候会偷偷改他我们的盟徽，改成这个。对，有点火大，我们甚至怀疑他现在是不是还在卧底，有这个卧底的可能性。太奥跟王子945哪个比较有名？我觉得应该是台服，就是最有名的两只王族，应该就是王子945跟灭战李太奥。看他们换城嘞、欸，再送九分钟啊！他们换城是哪招？刚才只剩11秒要结束，然后他们换城。哇，他们剩9秒钟换城啊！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知道为什么用阴魂。想说我们也打不下来，这么看我们没有，看我们没有是不是？这是让是不是？哇，摸到了、欸！哇，我摸到肯特了，看不懂哎、欸！啊啊，是在啊什么东西？哇，守住了，笑死！王子945，这个局我们布了半年啦、啊，你可以回来了。这两只啊，是目前啊台服最有名的两只王族，并列南太奥北945，南太奥北945，天电双王，知名度非常的高。这周我们真的很担心他会叛变，40万钻，这周接近40万钻哦，会不会一个叛变，直接把这个不是之前的枫木城、啊，这个钻干下来，他妈的机体一个屌提升，40万钻可以买水龙甲，还有藻啊，大幅的提升，亚瑟放哪里？亚瑟，我不是不把他放在眼里，只是跟太奥跟945比起来，哦，知名度可能还是略低一点。因为我讲这句话应该公允，毕竟亚瑟没有一个就是摸城的一个经典的案例，王子945有，李太奥有，但是亚瑟没有。对，我不是说亚瑟这只机体不强，但是有时候你去衡量一个人的知名度跟名气啊，不是只看机体，你可能还要衡量他做过的哪些东西，对不对？比如说王子945，一个内奸策反，零秒摸城。零秒出手啊、哦，屌！江湖上无人不知，无人不晓。李太奥，屌！哦，枫木王主屹立不摇，对不对？基本上就是在敌盟撑最久的一个人，以一挡百，一个挡全部。哦，大战盟集数百人打不进他的枫木城，打不进他的枫木城，以一挡百，比300壮士，比死守四行仓库还屌。太奥独守枫木城，哦，力抗战盟百位畜生，屌不屌？所以基本上天 N 双王，我决定封给这两个人，哦，都有自己的成名的代表作。那亚瑟我不是说他不强，那机体也是很顶，只是他目前好像没有属于他自己的代表作，大概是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就连牛奶镇 OP 镇跟这两位比都差得很远。小猪的王主也是蛮屌的，如果硬要王主台府这样排名下来，小猪的王主可以排第三啊，也是打下一个很经典的操作。虽然他的经典是来自于敌人的低能。但是还是很经典。我觉得对面也不是白痴，要摸下来几率应该不高。来了啦，干！历史性的一刻，怎么摸完怪啊？干！怎么捡啊？捡到了！哇哦！
拿套成了。眼睛里的对面是白痴吗？台服三大王子我刚才已经讲完了，那个王子九四五、灭战李泰奥跟赢这三支台服前三王子。风车刘德华我刚才已经解释过了，缺乏一个代表作啊。你一个大将啊，但是没有打过一些经典的战役啊，人家历史上还是不容易记得你啊。你武力值再高了都没有用，你懂我意思吗？你还是需要留下一些历史的定位啊。那我们灭战李泰奥，现在已经是战盟李泰奥，对不对？他就有留下他历史的定位。我刚才说过，他历史的定位就是单独一人，哦，堪比燕人张翼德啊，在一座桥上面一个人抵挡数百万曹军啊。我们李泰奥相同的概念，一人独木支撑封木城，力抗战盟百位畜生哦，而且还是在白眼，在白眼，白眼百位畜生，李泰奥一个人独立扛下，死守封木城。这段历史定位啊，我跟你讲，天天居然这再过一百年后啊，大家可能会忘记一些 ID 啊，可能会忘记一些 ID， 但是不会忘记李泰奥。天天最有名的王主就是这一只，就是这一只。苍杯不是开音乐教室，不是那个苍杯。隐隐的故事想了解，隐隐的故事就是戏耍对面的低能指挥，低能指挥在大同步机大军的防守之下，轻松的进入肯特城，屌摸一波。而且他这个极高的王主天分，让他第一次玩王主就轻松摸到天内最高战力殿堂的肯特城，在双金弓腰一把金武骑士的三金武的防守之下，独自切入肯特城，摸下王冠，这超乎常人的王族天分，无人能比。好，这个王族天分无人能比。Surprise， 这个就是屌，一个屌字，第一次玩王族摸城就有如此的表现，我已经看到他未来的表现只会更好，没有最好，只有更好，懂不懂？这个令人讶异的王族天分一览无遗啊！你能说这个不排进一个经典的战役，我也办不到。他就是有这个历史的定位存在，好不好？太后如果现在策反，历史定位会不会更高？我先看一下蒙辉，应该是不至于啊。他现在应该是没有在看台，好险！隐隐的代表作王冠怎么解啊？连不知道怎么摸王冠都摸得到王冠，代表说他的那个动向、他的走位、他的判断力、他的进出是非常的有一套水准的。他即使是浪费了那些没有捡王冠的时间，还是能轻松摸到，代表说他对实际的掌握度跟地图的那个隐匿的程度，简直可以说是已经达到以前完美的忍者的标准。用四个字，一个历史人物来形容他，那我可以说他就是服部半藏，或者是四代目火影，大概是这种程度，堪比这两位人物啊。当然也有部分是敌某指挥是低能啊，就是这样。启秋也写下历史，法师都普我。对，最好笑的是一件事情。隔壁台有一个叫秋秋的，笑我们冰天主三只法师怕死，结果他最近啊，上个礼拜喊出一句话，全部的法师都补我，都补我，我撑得越久，对方死得越惨哦。你曾经笑三只法师，人家主三只法师，结果你现在叫全联盟的法师都补你，你恶不恶心，自不自私啊？天啊，我的老天鹅，真的屌啊！这个双标啊，我天天双标第一人啊！如果他称第二啊，我跟你讲啊，没有人敢称第一啊，太屌了！笑人家组三只法师，结果自己组无数只法师啊，可能组三十只法师，这个标准，这个标准真的好笑哦！我那天看到听到那个语音，我真的笑出来，干笑死我了！哇，怕死成这样，全部的法师都补啊！哇哦，喊起来，我好硬哦！在组织王组硬邦邦。呼呼，对，只组哦，他笑的是只组三只，是不是？你怎么不组三十只呢？你组三十只就不会死了嘛？他是笑这个，是不是？哦，那我接受，那我接受，我误会他了 ，sorry。大家好，我是令狐冲爷爷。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请按下订阅、分享、小铃铛。喜欢、啊、喜欢，不喜欢、啊、不喜欢。如果有话想对我说的话，也可以下方留言哦，我都会看，应该吧？呵呵，啵啵。